从小就是听比比老师的歌。你会唱好多呢。我会唱很多，非常多。是是是，一直在逼。今天的合作据说有一个五年的特殊的缘分，非常美妙的一个误会。当时怎么说这个误会？用了，其实当时就是在网上就刚好看到一个是卡通化的一个头像，然后觉得哦特别像自己，很有感觉，觉得像自己，特别特别的享受，因为当时戴耳机的一个状态，所以我就拿它当自己的那个头像，然后微信头像，一直用了5年，5年之久，对，直到过了5年，后面就好像后面出道了，别人就说。啊，某些图可能截到了我的那个微信头像，他们为什么就是要用周笔畅的卡通画当头像？当时不知道那个是 BB， 不知就觉得跟自己很像。对，觉得可能就是个网图，一个好看的网图。就是爱音乐的灵魂总是对，所以就觉得哎，真的是很有缘。哦，他的头像是，对他用了周笔畅的头像用了很久，哦，漫画那种的吗？每个灵魂是不是都爱音乐？是不是都爱音乐？高羊躲在暗处不生长，此刻的你还是否会想起曾经天道的荒谬，天道的说，天道的歌，天道的唱着，把思念全部都送给你，你却笑而不语，你是我最温柔的秘密。习惯没有过 Your love is pain， 你不是要收敛，快把我心灵训练成你的小钱，其实我一直不太是一个刻意要去突破或者是刻意为了怎么怎么样去要改变自己的歌手，我很多时候反而是无论是听 demo 还是在听歌曲的时候，就觉得哇这首歌很好听，然后一看这个风格好像没有唱过，我就提起了兴趣，我觉得哎，就希望下次如果遇到这样的风格然后我喜欢的歌曲我就要去试一下，所以还是靠缘分吧。对，我觉得遇到了那首歌的时候就会出现一个不一样的周深。2024王者荣耀共创之夜将于10月27日晚19点举行。作为品牌代言人之一，国民歌手周深将会演唱《奇迹时刻》和《一路生花》。据悉，他还会参与游戏 PK、魔术表演以及串场等环节。魔术加音乐，这组合太赞了！期待我们的门术师会呈现什么样的舞台呢？前两天刚说了周深演唱会苏州场马上要二开了，结果昨日就进行了官宣。10月28日20点整，20:30苏州场二开，想去的迷子可以定闹铃啦。周深的演唱会以其扎实的唱功和有趣的 talk 环节被给予无数好评，粉丝笑称看了周深演唱会，看完发现自己不只看了演唱会，还看了小品、魔术。周深演唱会曲目有曾经出圈的舞台原唱 OST 热歌，以及周深二专反身代词的歌曲和工作室单曲。非常值得一提的是，周深的第二张专辑《反身代词》中，周深参与了作词作曲，很值得一听。演唱会的点歌环节和互动环节也非常有趣，周深和歌迷的互动暖心又有趣，博观众一笑，活跃气氛。每一场还有精心小设计和限定歌曲，如此有心有氛围的演唱会，实在是假期好去处。11月9日到10日，周深将唱响苏州体育中心，延续一段和听众同频共振的旋律。那个迷糊风儿，那个季摇篮裙摆动啊，亲爱的宝宝睡在梦中，微微地露了笑容。
一定要照顾好。周深26日发博，2024巡演南宁收官，是2024的收官，2025继续吧。时间过得好快，从首站上海梅奔开始到最后一站南宁收官，周深走过上海、深圳、成都、贵阳、武汉、南京、杭州、沈阳、北京、重庆、苏州和南昌，一共20场演唱会，其中18场是体育场的规模，2场上海梅奔，而且场场爆满，每一场演唱会都有独特的惊喜，都拥有一份美好的回忆。这次南宁两场收官场也是一场激烈的抢票战，大家加油。25日，中国人民解放军新闻传播中心官博以周深众多红歌中的心疼子愿为 BGM， 发了242名志愿军老战士拍戎装照的视频，以此向英雄致敬。随后，紫光阁、共青团中央、央视新闻、人民日报等等大佬级官媒官微转发了视频并发博。再补充一个信息，10月4日的时候，中国航空工业集团以空中支援的视角发了心疼子愿的定制 MV， 大家体验一下这种震撼。凌晨一往无前的力量，带梦想乘风破浪去翱翔，愿共你越千山一路勇往，愿成为你的荣光，山高水长纵容四方，快见长阳空中支援如昔的盛况，不枉相聚一场，再奔向每一个奔腾的天涯。天涯来啦，如同龙皇将魏天机意图接近我演出时光，前提预期里确保感染卫生计划。我选择朝着前进的在这里，我们夜以继日，红色的力量流淌在红色的血液里。带梦想乘风破浪去翱翔，愿共你越千山一路勇往，愿成为你的荣光，愿你绿水青山岁月绵长，愿你蓬勃的盛放。